悬疑问答，把静心这个字画贴在佛台的边上，字画比佛台像高，可以吗？可以，静心就叫你干净呀。你们以后看的这两个字嘛，你就知道了。简单呀，你看这两个字简单不啦？但是又很有力量。啊，就是啊，怎么会没有力量？静心的话就是叫你干净啊，你的心啊一定要干净啊，你拜佛你才会有力量啊。你这个心不干净，你哪会拜佛有力量啊？没有力量的话哪会顺利啊，哪会成功啊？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傅。感恩师傅。